在沙坡头下游，黄河东岸与毛乌素沙漠遥相呼应，水与土在阳光下交汇，塑造了这片丰茂的草原。岩池滩羊是这里最负盛名的物种。岩池滩羊肉质细嫩，丰盈鲜美，被称为世界上最好吃的羊肉。得益于草原广阔，岩池县自古就有养羊传统。近几年，为了恢复生态，岩池县开始实施草原禁牧。圈养的日子过于安逸，滩羊的肥胖问题日益严重。为了给滩羊减肥，饲养者们不断琢磨着新的办法。滩羊过去的别称叫跑滩羊，早上出去溜达，到晚上回来，最少都有5到6公里这么一个运动的距离。咱们现在实行封山禁牧了，跑滩羊这种特性又不能让它消失，所以我们想了这么一个跟生态环境一个比较融洽的一个方式。冯欢给滩羊设计的健身跑道总长3公里，在设计路线的时候特意避开了有防风固沙作用的植物，不让奔跑的羊群造成土壤沙化。冯欢在饲料里添加了乳酸菌，同时融合了日本和牛的养殖方式，定期给滩羊听音乐。冯欢的羊从此过上了健身、听歌、喝酸奶的幸福生活。动物跟人没什么区别，反正你人要是怎么活健康，你把那个方法应用到羊身上，没一点问题。清晨6点，岩池县活羊交易市场已人头攒动。岩池县有8个专业活羊交易市场，最大的市场一天能够交易10000多只滩羊。交易的过程中非常有意思啊，它都是靠那种传统的喊价，把羊羔子抓起来掂掂秤估个价。过去传统那种袖筒套子摸价这种方式，这个手势其实很简单，你看捏4就400，捏5个就是500啊，6是这样捏。哎呀，你不要贼人，你听我说，就这个钱嘛，没钱你。全县的滩羊羊量差不多是320万只，进行圈养以后，大家都逐步向科学化这个方向去发展，还有一些先进的理念的应用也是在逐渐的去。自从尝试了音乐养殖，给羊选歌成了冯欢的重头工作之一。刚开始也不知道他喜欢听什么歌，就理想中的羊应该喜欢歌里面带羊的歌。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冯欢的爷爷奶奶养了一辈子羊，孙子的养羊新策略，刚开始可是气坏了二老。我说你是数百年了。花这钱摘一些庄子拉铁丝，雇人花这个钱，跑到我这儿，我听音乐。我说我常跟人常听音乐的，没想到把这个东西都能实现。哎，年轻人创业确实是厉害厉害。我们现在给羊挑了48首歌，你给羊放歌的时候，它会像幼儿园小朋友这种特别欢愉的表情。天气好的时候，那种落日的余晖下，一群羊群在那儿互相追逐的玩耍，我觉得这不是就是咱们梦寐以求的田园生活吧？啊，多舒服，每天都是蓝蓝天白白的云，和一群自己养得很有成就感的一群白白的滩羊在一起，我觉得非常有幸福感啊。在万物和谐中拥抱未来，今天的牧羊人用属于这个时代的科学理性，让岩池滩羊繁衍生息，在阳光
盐碱生命的交织中，孕育出人间鲜美。春夏秋冬，寒来暑往，黄河在向东奔走5400余公里的长途中，跨越9省区，穿山越涧，一路奔腾而来。就在黄河拐弯的这个地方，睿智的古人借助宁夏南高北低的天然地势，开凿出条条引黄水渠。总面积8000平方公里的宁夏平原，其中约3/4都是黄河灌区，灌溉着整个宁夏平原，孕育出富庶的塞上江南。这份富足源自黄河的眷顾，也来自人类的勤劳。面对干旱的气候，三面环沙的脆弱生态，这里的人们并没有满足于眼前的稻浪滚滚，他们背靠黄河，与沙漠展开了不懈的争夺。包兰铁路，中国历史上第一条穿越沙漠的铁路。60余年前，包兰铁路沿途沙丘裸露，随时都有可能被沙漠吞噬。为了保证包兰铁路畅通无阻，宁夏从此开启了艰难的治沙之路。草是60公分，扎起来以后呢，上面留15到20公分，正好形成草墙，能把沙子给挡住。一次偶然的机会，林场职工随手用麦草扎了人定胜天等字样。风暴过后，意外发现方块形的字没有被沙子埋没。试验证明，1×1米的麦草方格是效果最好的固沙方法。从此，人们开始用这样看似微薄的力量来锁住沙丘。我记得76年，你到那个阶段问你都不知道，你想整个对面多少都看不着人，树刮倒的，还有路边那个牌子刮倒以后把人打死，已经30多棵打死了，都不刮折，现在这以前好，还是就是通过治沙了嘛。你像过去不扎房子的时候，用不完的它就在地里面呢，点火焚烧，导致这个空气污染。现在呢，不存在这个问题了。哎，晾干以后就捧着，就是捆起来以后呢，我们车就拉着走了，就是这样。这项看似平凡的工程进行了数十年，总治沙面积超过180万亩，换来了包兰铁路60余年安全运行，迫使腾格里沙漠边缘后退了20公里。麦草方格让人类第一次以胜利者的姿态站在了流沙面前，人们对抗流沙的脚步并未就此停止。科技进步为治沙提供了全新的思路。我们自然的生物土壤阶梯当中分离藻类，培育扩繁，喷洒到沙面上。目前治沙最先进的方法就是这个人工阶梯。这个呢，就是最初的这个沙面状态，然后这个就是最终形成的苔藓阶梯。自然形成藻阶梯的话，可能需要5到7年。我们现在这个实验2到3年就可以。将这个麦草方格和这个人工阶梯结合在一起，就会达到一个更好的效果。治沙的方式在创新，区域也从包兰铁路沿线逐步延展开来。如今在包兰铁路上，技术人员开辟出7万多平方米的沙结皮，经过雨水滋润，这片沙结皮上已经被郁郁葱葱的植被覆盖。金色沙海中荡起绿色波涛。你看，已经看到了，那不是草方格，这是我们今年扎的草方格，那不是吗？哎，刚刚那个花是不是就是那个？对，花瓣。你看，我们看到的。老唐要退休了，退休前有个心愿，带妻女看看自己战斗过的地方。你自己亲手种的有多少？47万，就是我亲手
47万亩，有多少？一个足球场是才九多少个平？那是，那就大的很了，那就几百个，几百个、几万个都有了。啊，这么多！20年，47万亩，10000个足球场，这一连串数字的背后，是老唐和一代代治沙人的坚守努力，同舟共济。这是第一辆通过包来铁路的蒸汽火车。我们最早治沙呢，就是为了使包来铁路呢畅通无阻。那么这辆火车呢，现在已经退休了，我也再干几年也就退休了。我最高兴的后人能像我一样把这个活计接下去。从曾经的沙进人退到现在的人进沙退，黄河边的治沙人用坚韧重塑自然。今天的沙漠绿洲重新书写着天地人的关系。黄河流域生态环境建设步入高质量发展的新轨道。向北而行，黄河与贺兰山并驾齐驱，形成了平缓广袤的冲积平原。贺兰山东麓曾经是中国西北草原文明与农耕文明的分界线，中国四分之一的酿酒葡萄在自然风土中酝酿着别样风味。Yeah, try like less aromatic. Yeah. I mean my style of wine. Because this chard is really, really good. Oh my God. Thank you for your company. In our region, climate especially very, lot of sunshine. Yeah. Not very heating hot, but very dense, composite phenolic fermentation. Yeah. Fruity, full body. Of hot.So, no intervention, so we prefer, even if it's not perfect, but it's still natural. Yeah. Mm-hmm. 葡萄酒最重要的是它的风味儿。过去这都是海洋底下嘛，四次海洋沉浮，贺兰山是个断层，经过了一个大峡谷。然后是黄河淤泥把这里填补起来，然后山上冲下来的石头一层石头一层土，它的风味一定是就是很新鲜海洋的感觉。这土壤呢是没有过人类耕种的，所以很干净，不想喷洒农药，用种草药矿物质预防病虫害。有一点并没关系的，因为大自然是平衡的，我们要接受它。对于葡萄酒，高原始终坚信自然的力量，在他看来，万事万物皆有规律，就如宇宙运转的方式一样，各循其道，但又充满力量。这里很安静吧？这里超级安静，听着鸟叫啊，日月星光，我都爱得不得了。贺兰山东麓，一个被大自然眷顾的地方。贺兰山阻挡了腾格里沙漠的风沙和西伯利亚寒流的东进，黄河滋养大地，山河相拥，让这里成为酿酒葡萄种植的黄金地带。几十年来，人们因循自然，在戈壁滩上种植了50余万亩葡萄园，建起了200余座酒庄。如今，贺兰山东麓也已成为世界知名的葡萄酒产区之一。哎呀，毛掉的少了吗？那个大马呢，是她老公的第二个老婆的第二个孩子。马吃草很认真的，一点一点嚼，一点一点消化，它粪便是最好的肥。我们还给它补充点营养，就是葡萄籽啊、玉米啊、各种谷物什么的。家人欢欢乐乐跑的时候，给葡萄园就带来很多微生物群种，它其实就是一个非常自然的状态。
人的血液啊，就像地球上的河流山脉一样，剩的水慢慢浇着新的火，我们的阴阳才能平衡。道家思想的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阴阳平衡，地球上的万物都是一个很平衡的东西。这些动物它们早上起来的叫声喘气啊，对植物之间的呼吸的交流，它们的能量给予，这都是大自然很和谐的东西，不能干扰它，让它自然生长就行了。满口飘香，草莓、覆盆子、桑葚子、甘草，满口飘香，特别好。啦啦啦啦啦。30多年前，一群垦荒人用自己的汗水和毅力，唤醒了沉寂数亿年的戈壁滩。几十年来，贺兰山东麓的葡萄酒人坚守在这片土地上，他们将自己毫无保留地献给了这片土地。大太阳底下晒着，扛着锹到田里头干活，这时候已经真的说不上美了，尤其是这牙齿品酒啊，就是一个紫色的牙齿，以前还是个丹凤眼，现在已经皱纹满面啊，都不敢笑。有时候人说喝了你的酒就爱上你这个人了，要真见着这个人呢，吓一跳。都奉献给贺兰山了，对吧？他当时第一个学校那个哈拉什那个葡萄酒学校，我第一期学员，他第二期。说这是搞农业的女孩子去搞农业干啥？很苦的。我想，哎，他说的也对哦。那我爸说，不行，我不给你付学费。我给要挟了一下，最后他还决定又到波尔多葡萄学院。谁敢不听你的话呀？哎呦！从一片荒芜到数万亩葡萄园，不断变化的风景里，蕴藏着贺兰山东麓更新迭代的故事。开垦酒庄的时候，老庄主舍不得地里挖出的石头，把它们堆成了石墙，环绕着葡萄地。第一个好处是改变小环境的气象，第二个呢，也是一个见证，说明我们贺兰山东麓的葡萄种植者很勇敢、很艰苦，啊，能坚持，有这个决心。往百年葡酒庄发展。我们住在这儿的人，我们特别爱我们家乡，要把这个21年年龄的荒山变成个花果山，这我们的梦想。我叫张凯，我是宁夏贺兰山管理一名护林员。山上就是3-4个小时徒步的去巡护，森林防火、一员一民监测，还有人类活动痕迹的巡查。贺兰山，宁夏的父亲山，它横亘宁夏北部，阻挡着腾格里沙漠的蚕食，是我国重要的生态屏障。贺兰山拥有数百种珍贵动植物物种和众多矿产资源，曾经的过量开采让贺兰山满目疮痍。2017年，宁夏正式打响了贺兰山生态保护战。东至火烧坡，南至头道松，西至内蒙枫树林交界，
北至里沟脑子，我们每个月对东南西北这四条沟必须得进行一次深山巡护。这块的海拔有2320米，最近我们都要上来看看是否有那个病虫害，主要是那个松菜线虫与那个新坑小豆虫，如果有病虫害的话，这蔓延的特别快。昨天去我们那个辖区那个头道松去查山去了，早上7:30，从护林点出发的，下来了之后，哎呀，都天都快黑了，挺累的，腿都打哆嗦，下坡路就跌倒，摔了一跤。感觉这个护林员的压力，就是对这个身体素质呀，包括这个平常一个人带山，对这种毅力呀，还是有很大的挑战的。别慌了，越严重肯定有呀。一年穿了3年衣，3年赔了1年漆。有一次吵架的时候，给我撂了一句最狠的话，就是要不然你就跟山过，要不然你不要和我发点脾气啥的，那我还能咋办？起来，起！今天卡结实了，要不然晚上风大了，咱们去跑了。来，把咱们褥子铺上，咱们准备吃饭。去深山巡查，有时候路途特别的远，可能说晚上再过夜，第二天再继续往前走，至少得两个人，有什么情况的话，还互相有个照应。当时这边不想打，知道吗？光没有光给。昨天去透棚了，那边有防火库房，知道吧？知道的。一头光上了，直接去接电。哎呦，我光来了嘛，脱开鞋了嘛。我今天看到了一个岩羊，特别有意思。你这辈子见不着了。意思特有物质。我在那儿走着呢，它从悬崖上往下跳过程中，咱们老见的是垂直跳下，垂直跳上，是不是？它没有，它往起跳过程中，在空中停车了一下，停愣了一下，摆了个造型，然后噌。你说就是岩羊光挑担嘛？哎呀，天哪，太厉害了！你想那几年刚来的时候，想见个岩羊特别难。好是的。哪有那要到深山里面？现在动物的数量的增多，真是变化很大。要不然我们闹歌厅？可以，听个你们年轻人喜欢听的歌。很自豪，慢慢吃嘛。哎呦，咋饿了？饿了，你吃的有点猛了，确实有点饿了。你就那个量啊、我还得让你，没办法。等你干啥吃饭呢？你也让我。有啥话？唯一的不好意思，我请。但愿那块，今晚休息，明天往远走一走，森林的福地。是不是还有一些情况？完成工作的第一件事儿就是跟几个护林员相约球场，这是属于大男孩的时刻。这我俩可以好。如今，贺兰山重焕大自然勃勃生机。4年来，贺兰山造林绿化7000亩，播撒草籽超8万亩，治理修复面积近6673公顷。野生动物岩羊种群的数量不断增长，由2001年的1.6万只增加到现在的5万只。绿色从星星点点到布满山沟，父亲山的机体。渐渐恢复生机活力。经历过叔叔代代的护林员去守着这片山，不管咋，
我们这块山都得有人去守。在山上待的时间久了，对这片林子都有感情，看也没有什么情况发生呀，包括这个树木都长得都特别好的话，感觉自己心里也挺舒服的，也没有说是感觉到孤单和寂寞，因为热爱这份工作。俯瞰着黄河从脚下静静流过，贺兰山抵挡着阿拉善沙漠对黄河谷地的侵袭，大山深处呵护着生命的护林员们重新塑造山河容貌，构筑起一道道坚强绵延的生态脊梁。宁夏川上，黄河记录了曾经的艰难，也创造着不尽的希望。它浇灌着千里良田，也镌刻着不屈不挠的生命意志。一代代宁夏人在黄河的臂弯中开拓人生的边境，他们耕耘、漂流、抗争、歌唱，他们传承、创新、进取、变革。天下黄河赴宁夏是一份馈赠，黄河宁天下平更是一份责任。黄河之水奔腾不息，宁夏川上岁岁安澜。黄河在宁夏这片土地上流经过时光，流淌着情感，流动着希望，流向无垠天边。